这样 OK 吗？局长，那麻烦帮我看这个镜头。OK， 现场收音，三、二。我最欣赏女性是我的母亲，因为我母亲呢一辈子哈都是非常慈悲温暖。英国首相柴切尔夫人，她的名言就是她每一天都在打仗。陈淑菊女士，她让我们知道，不管你的出身，不管你做哪一行业，不管你的背景，你都可以一步一步实现你的梦想。我觉得现在的女性都很优秀，每个人做自己就好。我们以原住民族文化为基础，为底蕴，然后我们设计安排一系列的性别意识的培力课程，在我们的部落大学，譬如说我们推了一个新北孕育宝 APP， 在这个 APP 里面呢，也有呢告诉他什么地方可以找到他的补给乳室啊，还有好运计程车啊，都可以协助他。那我们也为了要增加这个女性的一个继承的这个比例哈，所以我们推了一个继承登记的一个性平专案。在府中十五，我们在礼拜五的下午跟礼拜天的上午，我们都有办理一个叫做婴儿车的电影院，也很希望我们的女性朋友都可以家庭跟娱乐休闲可以同时去兼顾。现在的女性相当的细心，而且也有韧性，可是她也具有一些柔性的力量，能够帮助很多事情能够顺利的完成。劣势应该是社会上还是普遍存在着性别的刻板印象，应该说生理上面一个条件的限制，它本来就会有一些些的限制。不过如果是从能力来看的话，我是觉得男女现在是非常的平权，做得非常的好。我们怎么样在推动一些生活化的一些性平，包含我们怎么样让女性有更多的参与的空间，不要被家事或者是家庭的照顾绑住，那这个部分我们觉得还有在努力的空间。借由我们主管的位置，把我们的工作推向一个更多元、更友善、更平等、更进步的一个方向。12月8号国际护理节，新北市各领域都能看见努力的展现。像我们的新北市府团队内就有10位女性局处首长，占的比例有1/3，她们表现能力极为亮眼，各局处推动女性就业、创业、平权、福利及关怀更是不遗余力。感谢天下每一个伟大的女性。牛台杯。New Taipei, New Taipei, New Taipei, Woman Power, Woman Power, New Taipei, Woman Power, New Taipei, Woman Power, New Taipei, Woman Power. Hey, 市长好，怎样的运动啊？哎呦，运动不错不错，要试一下啊，试一下，市长试一下，哇，哇，市长很强壮，强壮哦。啊！市长最近有没有追剧啊？追剧，《雍正传奇》。雍正传奇擅长哪一种的舞蹈啊？我的舞蹈啊，动健康老人舞。老人动健康。市长为什么很少看到你身边有年轻的朋友啊？有啊。有啊。你是他？哪有这种话好了？这个不年轻吗？这很年轻啊，你看他跑了不跑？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就先不打扰市长运动。就这样子啊，哎呦。市长拜拜。